在我接近20年的牙医生涯中，我观察到一个越来越严重的疾病，几乎影响到了每一个人，但却没有人，甚至是医师注意到。你可以称它为隐形的流行病。虽然医学与科技越来越进步，物质生活越来越舒适，大家的口腔卫生也越来越好，但是有严重迫切需要牙齿矫正的人持续增加，而有颞颌关节问题的人也越来越多。如果有人去过大医院看颞颌关节科，你就会知道那边永远有满坑满谷的可怜病患，而且他们的问题常常难以得到有效的解决。这个隐形的流行病还伴随了患者的年纪越来越年轻，牙齿越来越乱，对医生来说 case 越来越难处理。我记得我刚开始当牙医的时候，当时并没有这么多复杂的问题。可是20年后，虽然我的经验与医疗的科技都进步了很多，但却觉得现在的 case 难度越来越高了。直到前一阵子，我读了这本 Jaws， 我才感到非常的震撼。原来这些年我的感觉是真的。许多的现代人，包括你和你的孩子，可能都已经是这个隐形流行病的受害者。这个隐形流行病不但会导致许多人被迫要做牙齿矫正，当你老了，还会让你有睡不好、失眠、变胖、得高血压、心脏病、忧郁症，甚至失智。这么夸张恐怖而普遍的流行病，为什么没有人知道？为什么没有人提过？为什么没有很多医生了解？今天这支影片，我会跟大家说明这个流行病是什么，我们为什么会得到这个病，以及它对你，特别是你的孩子的危害，以及最重要的是，我们该怎么预防这个疾病。你好，欢迎回到元气医生频道，我是马永昌医师。我会在这里分享许多有关睡眠呼吸的医学知识，来帮助大家呼吸顺畅，睡得更好。在我们开始前，我先请观众朋友自我检视一下，你或你的家人、孩子有没有以下的情况：一、你的小孩看电视或打电动时嘴巴是开开的吗？第二，你的鼻子是通的吗？第三，你的老公会打呼吗？第四，你的孩子睡觉时嘴巴是开开的吗？第五，你早上起床时总是觉得累累的，好像怎么都睡不饱。如果以上5个问题有1个以上的是，那么你有很高的机会已经是这个流行病的受害者。今天这支影片相当重要，你一定要看到最后哦。我刚刚提到的这本书名叫做 Jaws: The Story of a Hidden Epidemic。这本书还没有中文版，书名想说的是，有一个不为人知的流行病与我们人类的 Jaws， 也就是我们的上颚骨与下颚骨的发育息息相关。Jaws 这本书是由史丹佛大学知名的人类演化学家 Paul Ehrlich 教授与另外一位牙齿矫正医师 Dr. Sandra Kahn 耗费了多年的时间，在全世界做田野调查，并研究了超过5000多个人类的头颅所得到的结论。他们从几百万年前人类学的证据开始探索，一直找到近代的史料，加上他们自己的临床经验，得出了以下这个很重要的结论：400年前的人类几乎没有齿颚发育不良与呼吸道的问题，这些问题的出现都是这400年内的事。这段时间内，人类的基因没有太大的变化，但却发生了农业和工业革命，导致了人类的社会环境的巨大变化。工业化食物与空气污染让人类的咀嚼以及呼吸的能力变弱，导致我们上下颚骨的发育变差。现代人的颚骨越来越小且越来越后缩，这直接导致牙弓的空间不足，不但智齿长不出来，牙齿发育时因为没有足够的空间就乱长歪掉，脸型也变得更难看。更严重的是，发育不良的颚骨会导致后方的呼吸道没有空间，进而造成各式各样的睡眠与呼吸问题。这个隐藏的流行病到底有多普遍呢？我问过许多小儿科医师、耳鼻喉科医师以及睡眠科医师，他们给我的数字跟我的临床经验是一样的。台湾大约有6到8成的孩童有睡眠呼吸相关问题，而且这些孩童几乎清一色每一个都有着牙齿乱、龅牙或是小下巴的情形。这其中又有近半的孩童睡觉时会打呼或磨牙。这个问题如果在青春期生长
场发育高峰来临之前没有得到解决。这个年纪女生大概是10到12岁，男生是12到14岁。等到过了这个年纪，孩子的颚骨发育逐渐定型后，这些口腔颚面解剖构造上发育不良的问题就会终身跟着孩子。他们可能还不到40岁就开始有严重的睡眠呼吸中止。我就曾遇过很多位才20多岁的患者，这些问题呢，会随着他年纪越来越老而越来越严重。睡眠呼吸中止症已经被证实是许多疾病之母，包括高血压、心脏病、睡眠问题、失智、肥胖、胃食道逆流、忧郁症等。回到我们的故事，这到底怎么回事？为什么短短400年内，人类的齿颚发育出现了这么多问题？书中用3个方面来解释。演化上，我们上下颚结构原本适应的是石器时代的饮食。那时候原始人是茹毛饮血，可以想象得到他们的上下颚一定非常的强壮，才能够撕裂食物。到了工具的发明后，人类开始用工具把食物切成比较小块，而咀嚼的工作就开始逐渐被工具所取代。就是从这个时候开始，人类吃东西的力道和咀嚼所需要的次数也开始下降了下来。知名的人类学家史丹佛大学的 Richard Klein 教授说，他几乎没有看过早期的人类头骨有齿颚不正的情况。换句话说，古代的人根本不需要做牙齿矫正。后来人类学会了使用火，并进入了农业文明后，咀嚼的工作就越来越轻松了。考古学家开始发现，进入农业社会后，人类的头骨开始出现牙齿歪的比例越来越高，这在贵族中尤其特别常见。这是因为贵族通常有人帮忙做精致的料理，并用餐具将食物切碎，这些都降低了咀嚼食物时所需要用到肌肉的机会。骨骼的发育与肌肉的力量是息息相关的，因此无力的口腔肌肉会导致上下颚在发育时变得发育不良。到这里，你应该知道为什么现代人有这么多齿颚发育与呼吸道的问题了吧？现代人生活在一个充斥着加工食品的环境中，生活步调越来越快，导致精致饮食与快餐越来越盛行。这些都让我们吃东西时需要咀嚼的力道与时间都大幅减少。忙碌的爸妈们因为赶时间，常常用买来的加工食物就打发掉孩子的一餐。这些工业化食物不仅不太需要咀嚼，更含有过高的糖分，完全无法提供孩子生长发育所需要的营养。关于工业化食物对孩子的伤害，我们会另外再做一集来跟大家解说。许多孩子还在小的时候，父母也因为担心无法好好的吃东西，所以细心的将食物切小块或打成食物泥，这使得孩子被剥夺了咀嚼与锻炼口腔肌肉的机会。没错，你可能想到了，母亲能够亲自哺乳是锻炼幼儿口腔肌肉最完美的机制。幼儿为了要能够吸到母亲的奶水，就必须非常用力的吸吮乳头，这对母亲与幼儿都有极多的好处。关于母亲亲自哺乳的好处，我们有机会会再跟大家做一集解说。有许多证据显示，平时口腔和下巴处在什么样的位置，会影响到上下颚的发育。嘴巴常常开开的，不只是让你看起来呆呆的，还会导致上下颚发育问题。如果你不想要变成小下巴或是嘟嘟嘴，最理想的口腔姿势就是随时记得把嘴巴闭起来，让牙齿微微地接触，舌头是顶在上颚的位置，如这张图所示。如果你家小孩看电视、打电动或睡觉时嘴巴都是一直开开的，那他很有可能有所谓的口呼吸。口呼吸是一个恐怖的恶性循环，会造成许多糟糕的生长发育与呼吸道问题。我们会再另外做一集帮大家解说。这里再请你回想一下，你开始看这支影片到现在这段时间内，你的嘴巴是开开的吗？你是用鼻子呼吸还是用嘴巴呢？台湾由于气候潮湿与空气污染严重，加上都会区的现代人大多生活在室内，封闭的空间容易聚集过敏源和霉菌，例如宠物的毛发、尘螨等，都会增加孩子过敏的问题与得到上呼吸道感染的机会。如果孩子常常过敏、鼻塞或感冒，
那他就被迫只能用嘴巴呼吸，这又会再加剧口呼吸的恶性循环。你可能会问我，吃加工食品，嘴巴开开的，或鼻塞过敏，这几个问题真的有那么严重吗？不是大家都这样吗？这本书的研究所揭露的种种影响与后果，绝对会让你大吃一惊。虽然人的价值无法用外表来衡量，但长得好看的人就是比较吃香。研究显示，人类从婴幼儿时期就有辨认美丑的能力，而且以现代审美标准评判为帅哥或美女的人就会受到比较好的对待，这包括了他们参加选举时容易获得更多的选票，赚更多的钱，更容易交到朋友或找到伴侣，通常他们也比较健康。最近很红且引起许多争议话题的韩剧《假面女郎》说的就是这个现实。女主角金茂美就是因为容貌不太美，从小到大都受到许多的歧视与霸凌，并逐渐变成社会的边缘人，而且这样的影响是跨世代的，甚至连她从未谋面的女儿金美貌都无法翻身，继续延续上一代的悲惨故事。假面女郎的故事其实就是一位美国医师波特杰在上世纪中期进行的长达10年的猫咪实验真人版。波特杰医师让实验中年幼的猫咪从小吃工业化饲料，结果猫咪们都出现我们前面提到的问题，这些猫咪的口腔与颚面发育不良，也容易有许多健康的问题。最可怕的是，这些影响会延续到几代之后的猫咪，造成几代之后的猫咪灭绝。整形手术前的金茂美就是一个典型的口腔颚面发育不良的案例。金茂美的脸窄而长，这称作 long face syndrome。她的嘴巴常常是开开的，而且有黑眼圈，这表示她也极有可能有呼吸道的问题。金茂美的颧骨明显，下巴小甚至而后缩，笑的时候会露出牙龈，这些都是典型的口呼吸脸型。金茂美应该从小就有鼻子过敏、口呼吸的问题，从小吃太多缺乏营养的工业化食物，加上缺乏咀嚼，口腔肌肉无力化，这3个书中所提到的因素共同导致了金茂美的乳眼生长发育成为了一个缺乏吸引力的样子。如果说我们天生就具备辨别美丑的能力，这能力也完全与物种是否能存续有关。为什么我们觉得金茂美的容貌缺乏吸引力呢？因为她的健康确实比较容易出问题，特别是她的呼吸道，因为睡眠呼吸中止症已经被证实是许多健康问题背后的根源。我们可以说，假面女郎的故事强烈暗示金茂美不幸的一生很大部分来自于她的长相缺乏吸引力，而她的长相缺乏吸引力其实大概从她2岁之后就决定了。错误的口腔姿势、口呼吸的习惯可能会使得原本可以长得很可爱的孩子在成长的过程中逐渐变得不再那么吸引人。反过来说，如果你的孩子从小可以避免这些问题，那么他一定可以长成健康漂亮的。如果你平常就习惯用嘴巴在呼吸，你也会有以下的几个相关的症状：口干舌燥、口臭、睡觉时嘴巴开开、打鼾，容易得到呼吸道疾病，包括鼻窦炎、中耳炎以及感冒，牙龈特别容易出血以及肿胀。这是因为我们用嘴巴呼吸时会使得口腔特别干燥，降低唾液的累积。唾液在中和口腔酸度和帮助清洗细菌方面很重要，没有它，蛀牙的几率就会增加。很多人以为讲到睡眠呼吸中止症，那是胖子的权利，但你知道吗？有呼吸中止症的孩童也不少，只是很多家长不知道。小儿与青少年呼吸中止症有逐年提高的趋势，这与我们前面提到的口腔颚面发育不良相关。口腔颚面发育不良，后方的呼吸道也会有问题。狭窄的呼吸道在睡眠时更容易发生崩塌和阻塞，并造成睡眠中的干扰和缺氧。这2点都
说对发育中的孩童的脑部有极大的杀伤力。核磁共振的影像显示，孩童甚至只要1个晚上的缺氧就可以导致脑细胞大量死亡，并造成智力上的降低。因此，有呼吸道问题的小孩对比其他健康的小孩，更有可能出现学习能力不好、行为问题、注意力不足过动症，也就是所谓的 ADHD， 还有忧郁症。小孩子如果有睡眠呼吸问题，还有一个更严重的后果，就是会长得比较慢，长得比较小。睡眠中的孩子如果发生了呼吸中止，这时会触发他的交感神经兴奋，让身体处于战斗反应，因为身体必须面对紧急救命的情况。在此同时，身体也会关闭其他非紧急所需要的生理功能，例如生长发育等。正如压力专家 Robert Sapolsky 所说，桃李母狮的羚羊没有时间或精力长出头上的角。因此，如果孩子每天晚上都在为了呼吸而拼死奋战，那他怎么可能长得高呢？如果你都已经看到这里，想必一定很想知道我们可以做些什么来避免这些发生吧。简单的一个小动作，闭上你的嘴。孩子从小就要提醒他们在说话以外的时间把嘴巴闭上，这时牙齿是微微的接触，舌头是顶在上颚。准备原型食物当做他们的正餐，少吃垃圾食物，并且提醒他们吃饭时一定要细嚼慢咽，身体直立时一定要抬头挺胸。有没有觉得这些话似曾听过？以前小时候阿嬷常常都会这样教。其实老人家的智慧都是有道理的。如果孩子有口呼吸的迹象，嘴巴闭不起来，一定要尽早处理口呼吸的问题，因为孩子口呼吸会形成生长发育与呼吸道的恶性循环。以上的内容就是这本书和我自己的临床经验分享，希望能对您和您的孩子有帮助。我是马永昌医师，愿你用睡眠和呼吸找回自我疗愈的原力。我们下支影片见，拜拜。